他回家第一件事就是把自己的亲生父母赶出家门。是你们自己滚呢，还是我派人让你们滚？你说什么？老子可是你亲爹！从今天开始你就不是了。什么狗屁亲情，全他妈见鬼去吧！只因前世他被养子栽赃陷害，不仅遭到家人的冷漠偏心，甚至被全校师生群嘲谩骂，最后还落得个车祸惨死的下场。如今重活一世，当父亲再次举起藤条时，他选择不再隐忍。逆子，你还敢反抗的是吗？为什么不敢？我让你起来了吗？给我跪下！你个不敬父母、毒害手足的畜生！我们从小就是这么教育你的吗？你的家教呢？你明知道小翔花生过敏，却故意在他的食物里放花生酱。要是不管你是不是，下次就该放毒药了。小翔已经够可怜的了，可是你依旧一而再再而三的欺负他。爸妈教育你也是为了你好，还不快跪下受罚？面对众人的呵斥，魏晨只是目光冷冷地扫了他们一眼，随后轻蔑一笑。堂堂魏氏集团董事长，手底下管着几千名员工，竟是个是非不分的蠢货。难怪爷爷常说你烂泥扶不上墙，一直悉心培养我当接班人。原来他早已看出你眼下心忙的本质，真是可笑。你说什么？我说错了吗？人家说什么你就信什么，连证据都懒得找就对自己亲生儿子下毒手，你不是蠢就是坏。他要说屎是香的，你是不是也要尝尝？此时气急败坏的杜思慧上前想要一巴掌抽到他脸上，不料却被他挥手挡开。不要逼我打女人！你个小畜生真是反了天了，谁教你这么说话的？真是养不熟的白眼狼！你们养过我吗？别忘了我可是爷爷养大的。听到这话的杜思慧顿时满脸难堪，片刻后又下意识举起了手掌。怎么还想打吗？你不就是因为生不出儿子，所以不得不找人取卵代孕吗？又因为我不是从你肚子里出生的，所以就一直看我不顺眼吗？还有你们这些垃圾，你们不就是嫉妒爷爷把集团30%的股份给了我，所以心中不平衡吗？以前我为了亲情拼命讨好你们，结果一个个拽的258万似的，真以为你们有多高贵是吗？死过一次的魏晨早已看透一切，现在的他只想撕碎每一个人的遮羞布。你们刚才的污言秽语我可以不计较，就当做是还了你们的血缘恩情。但是如果再有下一次，我保证以牙还牙，以眼还眼。你们不信可以试试看。此话一出，本就气急败坏的魏国红此刻更是感觉权威受到挑衅，心中的怒火再次燃烧。反了，小畜生反了天了是吧？今天我非得狠狠教训你，让你知道这个家到底谁做主。说完，魏国红拿着藤条就要往魏晨身上抽去，而魏晨却是咧嘴轻笑，眼神里透着一丝癫狂。看来你们是把我刚才的话当放屁啊，那我也就没必要再装了。你想干什么？什么狗屁亲情，全他妈见鬼去吧！魏晨，你疯了吗？快住手！他可是你爸呀！我是你爸，别打了！你们都是死人吗？还不快点拦下他！马上把这个小畜生给我控制住！快救爸爸！魏晨，你怎么敢的？今天谁都救不了你！你这个疯子，鞭打亲爹是会天打雷劈的。我们魏家绝对容不下你这种垃圾！霎时间，众人纷纷对着魏晨一顿口吐芬芳，然而却没有一人敢上前拉架。片刻后，打累了的魏晨顺手就将魏国红丢在一旁。快，赶紧把人送去医院！不，让家庭医生过来。这事儿要是爆出去了，我的老脸往哪儿搁呀？难怪大哥敢打亲爹，原来是料定爸爸不敢曝光出去。你可真够狠的！这个逆子狂躁症复发，马上给精神病院打电话，让他们过来拉人。听到这话的魏晨不由得轻笑起来，心中不免感叹这个爹竟然如此狠辣。上来就给我扣一顶精神病的帽子，这么一来，不仅可以找回被打的面子，而且可以名正言顺夺走爷爷留给我的股份，还能好好在精神病院里收拾我一顿，真是一箭三雕的好手段啊！此话一出，客厅里的气氛顿时安静的可怕。就在这时，杜思慧似乎想到了什么，随后走到魏国红身旁：“老公，要不这件事就算了吧？”是啊，要是被人知道我们魏家出了个精神病，我们以后还怎么见人啊？不行，今天敢打亲爹，明天就敢毒杀全家，这种畜生不能留，必须让他尝尝教训。就是他不仅敢害小翔，还敢害亲爹，这种弟弟我可不敢认。今天就算他跪下来求饶，都不能放过他。客厅里再次响起了众人的口诛笔伐，而一旁的魏晨此时却不自觉地勾起了嘴角，随后拿出手机拨通了一个熟悉的号码。公叔，休息了几年身子骨没养废吧？带人来一趟老宅吧。随着魏晨的话音落下，在场的众人顿时全都露出了一脸震惊之色，而地上的魏国红更是吓得脸色惨白。你这个逆子，没事打电话给徐老鬼干嘛？你想造反吗？魏晨没有理会，而是静静等待起来。10分钟后，几辆豪车缓缓停在了门外。只见一个老者带着20多个保镖走进了别墅。公叔，你带这么多人来想干嘛？少爷相照，我这个老不死的哪敢不来？如今什么阿猫阿狗都敢欺负到少爷头上，老爷子在天之灵可不想看到这样的局面。胡说八道！这个小畜生毒害手足，殴打亲爹，我难道还没资格教训他吗？那你就教训一个试试看。随着徐茂公的话音落下，刚刚还在嚣张跋扈的众人顿时全都哑口无言。此时所有人的目光都聚集到了魏晨身上。
这下你们知道了吧？我想动谁直接就会动手，根本不屑于玩些不入流的小手段。倒是你们亲爱的弟弟可真像个娘们，天天只会学小女生栽赃陷害，不会是看宫斗剧看上瘾了吧？此话一出，魏家众人的脸上满是尴尬，就连看向魏翔的眼神里都尽是怀疑。我没有陷害大哥，爸，那你们相信我？看着魏翔楚楚可怜的模样，魏家人顿时脸色骤变，一个个看向魏晨的目光都带上了厌恶。公叔，请这位魏生先生吃点花生酱吧，我想看看他到底是不是花生过敏。徐茂公一挥手，两个保镖立马走了出来，而魏家人见状则是齐齐将魏翔护在身后。放肆！你到底还要发疯到什么时候？魏翔不是说我偷偷在他的食物里放花生酱害他过敏吗？那就让我们看看他到底是不是装的吧。你敢？我他妈有什么不敢？谁敢惹我都得付出代价。你有本事护住他吗？给我滚！闻言，两名保镖一把挥开魏家人，直接将魏翔给揪了出来。爸，那救我，过敏会死人的，救我啊！我真的没有陷害大哥。住手！你敢动他，我就当没有你这个儿子。小畜生，你当真是要把这个家给毁掉吗？小翔也是我们弟弟，你怎么能手足相残啊？太过分了！再不停手就别怪我们不认你。然而，任凭魏家人再怎么呵斥谩骂，魏翔还是被灌下去了一整罐花生酱。快把人送去医院！魏国红焦急地招呼佣人将魏翔拖走，而魏晨却没有阻止。这小子身上秘密颇多，太早弄死可没意思，让他慢慢享受折磨才有趣。好了，现在是你们自己滚呐，还是我让人帮你们滚呐？你说什么？老子是你亲爹，你竟敢把我们赶出去！我刚才说过的，谁要惹我不爽，谁就给我滚出去！你们不会以为这是在开玩笑吧？再说了，不把你们赶出去，难道等着你们小儿子隔三差五来陷害我吗？本来就是你害的小翔，以为我们眼瞎吗？呵呵，魏家现在还轮不到你当家做主，你凭什么赶我们出去？别以为老头子把别墅给了你就可以为所欲为，未成年人一切都还得监护人做主。你敢再发疯，我马上报警！你不会以为公叔可以一手遮天吧？既然你们想留下来，可就别怪我心狠手辣了。再说魏翔这小子身上秘密颇多，太早弄死了可没意思，让你们慢慢享受折磨才有趣。不想走也可以，反正1年后我成年之日就是咱们断绝关系之时。在此之前，希望各位不要再搞事，否则我不介意继续收拾你们。公叔派人接管别墅的安保事宜，再把2楼所有房间全部清空，以后没有我的允许，任何人不得踏足2楼。说完，魏晨转身潇洒离去，而魏家人却只感觉像是在做梦。这个畜生简直太无法无天了！爸妈，你们也不管，他把2楼清空了，我们去哪里住啊？3楼、4楼都还有客房，咱们先搬过去住着吧。现在公叔出面，咱们也奈何不了他，先暂时忍忍吧。忍，到底要忍到什么时候？客房那是人住的地方吗？我怎么能住这么小的房间？闭嘴！有本事你去找他闹剧，你看看他会不会卖你这个面子。今天这个事有点不对劲啊，小陈不是个会害人的性子，可他为什么会发这么大的火呢？难道是咱们真冤枉了他？不可能！自从小翔到咱们家以来，他针对陷害过小翔多少次了？一个有前科的家伙哪里还有脸说是被冤枉的？是呀，他上次害小翔从楼梯口摔下来，你们都忘了吗？上个月砸碎花瓶陷害小翔，还抢他的零花钱呢。几个姐姐顿时开始不停地讨论魏晨的不是，然而他们不知道的是，这一切都是养子魏翔的阴谋。早知道这个白眼狼是个坏种，当初就应该掐死他，搞得现在狼崽子都会咬人了。哇，你们可别忘了，今天他说了2次要和我们断绝关系，还有1年他就满18岁了，到时候继承爷爷留下的30%股份和大笔遗产，再加上公叔等董事会元老的支持，咱们非得被扫地出门了不可呀！此话一出，刚刚还在滔滔不绝的魏家人顿时全都变了脸色。片刻后，杜思慧突然阴冷一笑：“放心吧，魏晨这兔崽子就是嘴硬心软，以前也不是没闹过脾气，哪一次不是咱们哄一哄就又乖乖当狗了？只要这几天你们对他好点就行了。”是啊，都是一家人，哪有隔夜仇啊？你们当姐姐的对他好点的，不就跟以前一样了吗？等他成年了，我还准备哄着他分一点股份给小翔呢。也对，一个未成年小屁孩撒泼打滚，不过是想要获得家人的关注而已。这几天只要少骂几句，他就会像以前一样屁颠的凑上来了。众人随即开始商量对策，而一旁的魏如云却没有跟着附和。沉思片刻后，他赶忙岔开了话题。咱们还是先去看看小翔吧，他被灌了这么多花生酱，也不知是不是在急救，万一救不过来可怎么办啊？听到这话的众人顿时清醒过来，很快魏家一行人便来到了医院院长办公室。李院长，我儿子没事吧？他花生过敏很严重的，这回误食了大量的花生酱，是不是还在抢救啊？然而听到这话的李院长却是尴尬一笑，随后眼神示意一旁的急诊科主任：“刘主任，你给魏董解释一下情况吧。”其实魏董不必担心，魏翔少爷根本就没有过敏。此话一出，在场的魏家人顿时全都瞪大着眼睛看向了刘主任。没有过敏？你开什么玩笑？确实没有过敏，他就是口鼻处堵塞了些花生酱导致窒息而已，简单冲洗一下就好了。现在人就在病房里清醒着呢。
说完，刘主任便带着众人来到了病房。而当看到一切正常的魏翔时，众人瞬间就变了脸色。小翔，你不是说你花生过敏吗？对不起，我好像弄错了，我不是花生过敏。霎时间，整个病房里的气氛突然安静的可怕，就连一向爱子心切的杜思慧此时都察觉到了事有蹊跷。然而就在此时，魏翔却又装出了一副可怜的模样。你们肯定认为是我故意陷害大哥的，对不对？可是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难道当初是我误食了其他东西吗？听到这话的杜思慧瞬间心软，随后一脸慈祥的看向了魏翔。你的孩子，别想太多了，一切都是误会而已，下次可别这么粗心大意了。是啊，没事就好。也许小翔是对其他东西过敏呢。没事就出院回家吧，一场误会而已，解释清楚就好了。此时魏家人脸上全都挂上了笑容，只有魏如云满脸古怪，似乎是发现了什么。与此同时，魏家别墅里，徐茂公看着眼前的魏晨，心中满是赞赏。少爷，你真的长大了。公叔，你叫我小五就好，以后我可只有你这么一个亲人了。你的意思是真要和他们断绝关系吗？那当然，这一大家子眼盲心下之辈，我不想再和他们扯上任何关系。对了，公叔，魏翔这小子笼络人心，可是一把好手。倘若有一天他想要蛊惑你，切记不要相信他，我身边可就只有你了。放心吧，老爷子交代过的事，我永远都不会忘。那你看要不要我找人悄悄做了他？不用，这人也就会一点不入流的小手段而已，留着反而有大用处。时间很快来到晚上，魏家众人也从医院接回了魏翔。然而当他们看到魏晨一个人坐在饭桌主位上时，刚刚还在满心欢喜的杜思慧脸色瞬间就阴沉了下来。王妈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咱们魏家的规矩呢？人还没齐怎么就开饭了？而且那一大桌子都是些什么菜？你不知道先生胃不好要吃清淡的吗？夫人，这是陈少爷让做的，我们也不敢拒绝呀。那就赶紧把菜撤走，看着就让人倒胃口，让人送些清淡的过来。听到这话的王妈没有立即行动，而是转头看向了魏晨。然而魏晨却眼神冰冷地注视着杜思慧。看不惯就滚！我的菜什么时候轮得到你来评头论足了？杜思慧被这突如其来的挑衅气得咬牙切齿，就连身体都在微微颤抖。就在这时，魏翔却站了出来。爸，那咱们还是先吃饭吧。王妈，快把爸妈最喜欢的几道菜都端上来。还是小翔好，不像某些人真是养不熟的白眼了，这辈子都别想让我多看一眼。我最疼爱的儿子只有小翔。很快，一行人脸色各异地坐了下来，而魏国红在扫视了一眼饭桌后，却不由得皱起了眉头。王妈，你们做事怎么越来越敷衍了？我的养胃药膳呢？是啊，王妈，爸爸的胃不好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怎么没准备药膳呢？对不起，小姐，以往的药膳都是陈少爷准备的，他为了让先生胃口好一点，往往要精选几十种名贵中草药亲自熬煮，一锅养胃药膳动辄要炖煮3个小时以上，我们这些下人哪里懂这些啊？随着王妈的话音落下，在场的众人顿时全都瞪大着眼睛看向了魏晨。算你还有点孝心，快去准备药膳吧，然后再给小翔道个歉。今日之事，我就可以当做什么都没发生过。你要不要听听自己说的是什么屁话？都他妈翻脸了，还想让我当牛做马？我看你还是吃屎吧！听说吃屎最养胃了。你说什么？放肆！魏晨，你怎么能这么不文明呢？你的家教呢？谁允许你这么跟爸爸说话的？魏家众人再次开始了他们的指责和谩骂，而魏晨却是缓缓站了起来。不想吃是吧？不想吃那就谁都别吃了。这个不孝子，迟早有一天要遭天打雷劈。爸，那你们别生大哥的气了，气坏的可是自己的身子啊！只可惜我不是你们亲生的，不然我也会上去劝劝他。小翔，你放心吧，从今往后你就是我的亲儿子。对，我们没有他这么狠心的儿子，你才是我们亲儿子。就是他算什么东西，也敢给我们甩脸色，真是半点家教都没有。爷爷从小带大的人就这个德行，幸好有小翔这个对照组，不然我们还看不出他有多恶心呢。霎时间，整个客厅里全是魏家人的指责和谩骂。时间很快来到2小时后，被魏晨赶到3楼客房的几人正在商量应对魏晨的计策。这时，王妈走了过来：“大小姐，老爷传话让您尽快把几份投资计划书赶出来，他明天在集团早会上要用。”知道了，王妈，你明天帮我把东西搬到江景小区大平层里去，以后没事我也懒得回老宅，免得被魏晨给气死。好的，大小姐。其实陈少爷他这些年也是受了太多委屈，才憋不住爆发的，你们多包容包容就好。我还包容他？你没瞧见他今天的猖狂样子吗？再这么下去，是不是连我这个大姐也要跪着讨好他？可是以往都是大少爷讨好你们的呀。不管怎么样，忤逆父母就是不对。不过看在他多年讨好的份上，我也不是不能给个机会他改正错误。你把这几份急用的投资计划书送过去，让他今晚抓紧给我做出来。表现好的话，我明天会在爸爸面前替他美言几句。欲言又止的王妈无奈的点了点头，随后转身离开了3楼。而魏琳琅则是转头看向了几个妹妹，只要他做好这几个项目，我也不是不能原谅他今天的冒犯，毕竟是血缘上的亲弟弟，就当可怜可怜他吧。可我总觉得哪里不对劲，现在的他和以前完全就是2个样。
很快王妈去而复返，而当看到王妈手上的项目书后，魏琳琅的脸色瞬间就阴沉了下来。怎么回事？我不是让你给他吗？对不起，大小姐，陈大少爷说让你滚远点，以后自己的事情自己做，别去恶心他。听到这话的魏琳琅顿时火冒三丈。什么？我肯给他机会立言是他的荣幸，多少人想接触这种集团机密都没机会。他还说你要是没本事坐稳总裁的位置，就自己辞职。这些年他帮你的已经够多了，别天天臭不要脸，得寸进尺。王八蛋，他还真的这么说？没错，这就是陈少爷的原话。好你个魏晨，竟然敢这么羞辱我！真以为离了你地球就不转了是吗？要不是想给你机会修补家人关系，这种机密文件也是你能接触到的，真是不知好歹的白眼狼！王妈见状，赶忙将资料放下，随后转身离开了房间。时间很快来到第二天，当魏晨和魏翔同时走出别墅时，司机小吴已经早在此等候。对不住了，陈少爷，车子有点紧，您要不还是像以前一样骑自行车去上学吧，主要是环保。是吗？我觉得你要是能把嘴巴闭上的话，会更加环保。说完，魏晨直接几巴掌抽到了司机脸上，很快就将对方打得鼻青脸肿。现在我给你一次张嘴的机会，告诉我这辆车挤不挤？我问你到底挤还是不挤啊？翔少爷，就我，就你！你看他敢在我面前说一个不字吗？听到这话的司机顿感绝望，而魏晨则是一脚将他踢出了数米远。就在这时，几辆捞史莱驰突然开到了别墅门前。少爷，请上车。先等一下，把我的斧头拿来。接过斧头的魏晨对着眼前的大锯就是一顿疯狂输出，很快一辆崭新的梅菜德吃就变成了一堆破铜烂铁。好了，现在该你骑自行车去上学了。说完，魏晨坐上捞史莱驰潇洒离去。半小时后，魏翔终于最后一个赶到了教室。同班的几名富二代见状，立即走到了他的桌旁。翔哥，你这是怎么了？不舒服吗？不会是受委屈了吧？你有事千万要跟哥几个说，别自己憋着。此时，其中一人像是发现了什么，随后恶狠狠地看向了魏晨。妈的，这小子现在还敢找你麻烦，老子弄不死他！听到这话的魏翔顿时邪魅一笑，他知道每次只要自己装出可怜的模样，所有人都会下意识替他打抱不平。我没事，你们别瞎想了，都认真复习吧。你也太大度了吧，谁都看得出来是那小子惹你不开心了。就是魏董夫妇现在最疼的可是你，就算他有血缘关系又怎么样？收拾落水狗的机会到了，你们谁去？小强上次可是帮了你大忙，现在他受了气，你去帮忙找回场子不过分吧？就是啊，那小子都要与魏家断绝关系了，你还怕个球啊？几人相互对视了一眼，然而却只有季强一人来到了魏晨桌前。魏老五，听说你爸妈都不要你了，没想到你也有今天。我只说一遍，滚！哈哈哈！你们快看，这小子死到临头还是这么狂，我倒想看看一个被家族厌弃的丧家之犬有什么底气。然而没等季强说完，魏晨已经掐住了他的脖子，随后抄起一支圆珠笔朝季强的眼眶以及口鼻扎去，顿时惨叫声响彻八方。而看到这一幕的魏翔以及跟班直接被吓得目瞪口呆。天哪，快去叫老师！疯了，这家伙绝对疯了！报警，马上给我报警，老子要送他进去坐牢。这点皮外伤可没办法送一个未成年去坐牢啊，不过我可以帮你把我的罪名加大一点。说着，魏晨继续对季强脸部进行无差别攻击，教室里再次响起了一阵阵惨叫声。人家挑拨几句你就乖乖跳出来当刀子，季家除了你这么个蠢人，真是家门不幸。不用挑拨离间，今天伤我之事就算不报警，我们季家也绝对咽不下这口气，你给我等着。好啊，我等着。小小季家，我就是喂你们吃屎，你们也得给我咽下去。不服气就让你们季家长辈过来找我。还有你们几个，刚刚就是你们要帮好兄弟出头是吧？来，你们的机会来了。随着魏晨的目光扫视过去，几名富二代立马吓得连连后退，只留下魏翔一人愣在原地瑟瑟发抖。大哥，你想干嘛？我可没有你这样的弟弟，别天天一口一个大哥恶心人。就是你一直怂恿别人对付我，出了事又想躲在背后安然无恙，天底下哪有这么好的事？让我来帮你测试下头部的抗击打能力吧。说着，魏晨抓住魏翔的头，疯狂往课桌上撞去。教室里顿时响起了杀猪般的嚎叫。叫什么叫？吵到同学们学习了，你不知道吗？明天还要参加期中考试呢。就在魏晨砸得正尽兴时，教室里突然传来了一个声音：住手！你说住手就住手，什么东西也敢在我面前指手画脚？魏晨，你这个暴力狂，魏爷爷就是这么教育你的吗？兄弟相残，欺压同学，你简直就是魏家之耻！瑟瑟，快救我！竟然还能说话，是这个桌子的质量太好了吗？说完，魏晨再次抓起魏翔的头发，狠狠地往课桌上撞去。而一旁的谢思思则是气得满脸铁青，情急之下，他抓起书桌上的裁纸刀抵在了自己的脖颈之上。魏晨，你再不住手，我就死给你看！什么？还有这种好事？那你快点动手吧。听到这话的谢思思顿时满脸不可置信地看向了魏晨，他没想到曾经的舔狗如今却完全变了个人。就在这时，班主任终于赶到了教室。魏晨，你疯了吗？马上给我住手！原来是李老师啊，早上好啊。你这个杀千刀的，怎么敢对自己的同学下这种狠手？我马上就报警把你送进少管所。
老师不能报警，我已经通知家中的长辈过来处理了。反应过来的李老师立即收起了手机，毕竟他也担心警察来后会把事情闹大。半小时后，几方家长统统赶到校长办公室，而当他们看到受伤的子女时，纷纷气得血压飙升。思思，你没事吧？小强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天呐，小翔，你怎么被打成这样了？是谁干的？当杜思慧看到一旁悠闲的魏晨时，立马意识到自己的问题有些多余，毕竟这里除了他以外，没有任何人敢对魏翔动手。小畜生，敢动我儿子，老娘杀了你！魏夫人，我建议你想清楚再动手。我这人向来喜欢以牙还牙，以眼还眼。昨天连魏董都被抽破了相，你不会以为自己很特殊吧？小王八蛋，我是你妈，你连我也想打？生物学上的妈而已，成年后咱们就断绝关系。魏夫人难道忘了旁边这位才是您儿子？听到这话的杜思慧差点被气晕过去。此时一旁的季明贤突然开口：你们的家事请回家去说，现在我只想知道到底发生了什么，我侄子季强为什么会伤成这样，谁能给我一个解释？小陈，你与思思青梅竹马，不会疯到连她也伤了吧？你谢恕我可就这么一个女儿。面对几人的逼问，魏晨没有立即回答，而是看向了一旁的校长。季先生、谢董、魏夫人，事情经过都被教室监控记录了下来，现在伤员情况稳定，季强同学也不同意报警，要不咱们先看看监控，再决定怎么处理。10分钟后，看完监控视频的几人脸上顿时浮现出尴尬之色，而杜思慧看向魏晨的目光却带着一丝愤恨。我怎么生了你这么个畜生，连自己兄弟都打，你简直是人渣败类！校长，我要求立刻开除这种垃圾！听到这话的众人全都忍不住倒吸一口凉气，他们没想到杜思慧为了给养子出气，竟这般辱骂亲生儿子。魏夫人这个亲妈都提议让你退学，那我就不再多说什么了。我侄儿季强虽然主动挑衅略有不对，但是受了这么多伤势，心里面子都不会好受。只要魏晨退学这件事，我们可以不再计较。没错，几个孩子闹出这么大的阵仗，必须得有人付出点代价吧，否则他们不会长记性。三位既然表了态，晚辈我斗胆也说上几句没问题吧？贤侄想说什么？我想说你他妈是不是眼瞎啊？这件事从头到尾跟你女儿有半点关系吗？还一上来就拿把刀架在自己脖子上，我劝你赶紧带她去医院看看脑子吧，还想让我付出代价？当年要是没有我爷爷的提携，你就是个工地里给人扛大包的臭瘪三。当了几年谢董就忘了自己几斤几两了吗？随着魏晨的话音落下，谢志江顿时气得满脸涨红，几次想要爆发却都强行忍了下来。不错，以前若是没有为老爷子扶持，我这辈子都不会有太大出息。这个恩情谢某不敢忘记。不过贤侄当众这么谩骂长辈，是不是太过分了些？过分？你不会以为老爷子死了，以前的事就没人知道了吧？这些黑料现在可都在我手里，没把你送进去已经是我仁至义尽了，还他妈敢来招惹我！听到这话的谢志江顿时冷汗直流，他没想到魏老爷子竟会把自己的把柄交给魏晨。想到这里，谢志江立即换了副嘴脸。贤侄骂得对，今天是我老谢不懂规矩，这件事我们锦江集团就不掺和了。凭什么他打了小翔不需要付出代价吗？你为什么还要给他道歉？闭嘴，这里没有你说话的份。抱歉了贤侄，我这女儿确实有点脑残，我现在就带她去医院看看。说完，谢志江强行拉着谢思思离开了办公室，而一旁的季明贤却是一副不肯善罢甘休的模样。谢董不掺和此事，我们季家可不会就这么算了。说吧，你伤我侄子这事儿该怎么算？算他自己倒霉不长眼，算你们季家人太蠢给人当枪使，算我好心帮你们教育子孙。怎么样，季三叔对于这个回复还满意吗？听到这话的季明贤没有立即发怒，反而露出了满脸阴笑。魏大少好胆色，我们季家多谢你管教小侄之恩，有空定然要好好回报你的大恩大德。季老三，你们家想对付他可别找错人，这小畜生昨天还在家揍了老魏，现在我们魏家可跟他没多大关系。刚才还一口一个亲妈，怎么现在就没关系了？你自己惹的祸是自己担着，你把小胜打成这样，就算季家不追究这件事，我也会追究到底。行了，今天这是我只找魏晨的麻烦，绝不牵扯到魏氏集团。那你们知道我为什么收拾季强而放过谢思思吗？为什么？因为在我看来，你们季家比锦江集团要好收拾，我就喜欢捡软柿子捏，懂了吗？果然还是太年轻，你以为捏到了软柿子，殊不知这次踢到的是块铁板。是吗？那不知道季三叔对这个还有印象吗？当季明贤看到魏晨手中的照片后，顿时吓得脸色惨白。